他就可以了。跟我说。好好的讲话会吗？啊，我直接问都不问就拖走是什么意思？啊，我顺便给你说是你的车。好，我看到你的工作车，给我一个理由，为什么要拖我的车？第一个，交标电动车没有了。三个标准，我有骑行的，只不过我没有装，我立马装上就可以了。没有了。那我放到那儿，我当时也没有骑，为什么要把我拖走？为什么坑都不坑一声？我等等，第一方面，你这车，你这车标电动车又拉又了，已经骑行了两年了。我们现在执法。你们是执法，那你们说一声来，你们好好的，你们为什么问都不问直接拖走？我骑了吗？我走在路上行驶了吗？我违规行驶了吗？有吗？五类车不准在摊局停灯。我还没有走，我只是在旁边。我告诉你，停放或者停止是不能，懂吗？你们这是什么规矩？为什么停放跟行驶都不可以？只能说不符合交通法的规定，他只能说有整治的要求，有整治。番禺区政府那里啊，批评或者不做。你先拿住扣押住的证给我再说，否则你想都不要想。想都不要想啊！我现在你配合我的工作，我们的工作。为什么要配合？如果你不配合的话，我们就强制处理。为什么要强制处理啊？为什么要强制处理、啊？你这个是五类车。什么车呀、啊？你不说清楚。五类车。五类车是什么意思？五类车，也就是超标的电动车、摩托车、三轮车。交通法上的规定是，这种电动车不超过48伏可以上路，必须要有脚踏而已。我现在只是没有脚踏，你只要提醒我，我装上就可以了。你必须要脚踏，你现在有没有脚踏？你告诉我。没有脚踏，我装上就可以了。你没有脚踏，没有脚踏，你是不是现在违法？我现在可以立马装上就可以了，为什么要拖走？如果直接动就白了，就没有。有天有一中队的吗？你们讲理吗？你星期五过去交警不去，我没时间，我很忙的。哦，你好啊，现在我让给他。来，两位，来，现在跟你说，你现在配不配合我们工作？不配合的话，不配合。现在天上那个事情会可能造成你造成伤害。什么伤害？说。那。你不配合的话，我们强制把你拉出来，好不好？不好。不行，不行。你干嘛？我你打个广告，我是女孩子。我给你们。拍什么拍？侵犯我的肖像权了，知道吗？你这样才是违法的。我们碰我好吗？公开，为什么要碰我？为什么要碰我？你又伤我了。对，双脚绑着，双脚绑着。公开，再碰我，公开，不讲人话吗？哎呀，打开！摊招坏招呢？你执法，你就属于暴力执法。松开！谁捧我的手了？大壮哥。再说吧。没动。会不会讲人话？松开！大壮哥。松开！